那么大家好啊，欢迎上本期节目。那么今天这一集呢，咱们得讲个硬事儿哈。那现在呢，安倍呢上了属于自己的这个敞篷车哈。看到这一幕呢，说实话多少有点悲凉啊。这种悲凉呢，不是猫哭耗子假慈悲是吧？那种悲凉，而是对于这种宿命啊，这种东西感觉到非常的悲哀是吧？所以你们怎么看？那么现在呢，你可以感受一下啊。起风了，知道吧？所以的话呢，小的时候呢喜欢项羽，为什么呢？金戈铁马就是这么爽，是吧？就是这么哈拉少，是吧？所以长大了之后的话呢，自然就喜欢刘邦，是吧？为什么呢？因为大风起兮云飞扬，威加海内兮归故乡，安得猛士兮啊，守四方啊！就三句话，但这个气魄，这个气度，是吧？之大就。可以说啊，比这个虞姬啊耐若何，是吧？力拔山兮气盖世，时不利兮骓不逝，是吧？虞姬耐若何啊！真的我感觉，哎，这时代的变革呀，现在终于要起风了，是吧？所以百年未有之大变局，是吧？现在已经开始了啊！所以一天之内的话呢，安倍上了敞篷车，是吧？约翰逊的这个辞职啊。约翰逊的辞职是非常重要的，是吧？为什么呢？就像我之前说的，约翰逊呢，他是一个亲美的人，但是亲美的人最后被逼的辞职，恰恰证明了是美国人的能力的下降，而不是英国人自身的什么问题。因为英国人本身已经维持不住这个局面了啊，所以安倍晋三现在上了敞篷车之后，那么世界局势将会怎么发展？这就是今天要讲的啊。那我为什么要讲啊？要跟日本人合作，是吧？因为中日之间的矛盾仇恨，是吧？让你们这个有没有忘记，是吧？这个就跟那个荆轲刺秦是一样的，是吧？你有没有忘记你的这个责任，是吧？那秦始皇讲了说一刻也不敢忘，对不对？但是呢，为了能够这个争夺天下，那么最关键的是什么？是获得未来，是吧？因为这个世界呢，既没有 happy ending， 是吧？也没有 bad ending， 是吧？如果说这个世界有 happy ending 的话呢？那拿核武器锤这个日本一顿，是吧？世界就 happy ending 了，那这个世界呢，它就结束了，是吧？游戏结束了，咱们就都 OK 了。但这个世界呢，不可能在这一刻结束啊。那么这就是为什么我要讲，是吧？要拉拢日本的这个关键点啊，因为拉拢了日本之后的话呢，日本毕竟有5万亿，日本毕竟呢和世界所有人都在交易，是吧？那这件事的话，将成为世界变革时代的这个起点啊，明白这个意思吧？就是历史的大势呢，终将推动大势，所以这一次的世界大战呢，不会是采取战争的形式，而会采取金融的形式啊。所以第3次世界大战、金融大战的这些都在酝酿，是吧？现在都在这个酝酿，知道吧？那么最好的方式就是美国踏踏实实坐下，扶美国坐下，是吧？为什么？还是那句话，那么取代美国和战胜美国是2个概念。如果想战胜美国，那就跟美国死磕，所有点都跟美国作对，是吧？就算最后呢拼个你死我活，只要把它拼倒，是吧？那这个呢就算是胜利了，对吧？但是胜利了呢，此书呢也不会到此结束，是吧？那么什么才是真正的这个胜利呢？那就是取代美国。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一直跟你讲，是吧？要中美合作，中美合作的关系。中美合作的关键点是让中国获得胜利，让中国未来能够取代美国，让中国在未来能够打稳基础，是吧？为未来推行中国标准做出最后的这个一搏，这是双方最关键的一场博弈。这场博弈中国输不得，但是从现在来看的话呢，美国也赢不了，这就是现在美国的问题啊。所以一个呢是输不得，一个是赢不了，那么难度在谁呢？是吧？那我这么讲啊，就是其实英特尔和这个英伟达他们那个事儿啊，那个芯片法案其实对我触动还是挺大的啊。因为什么呢？我觉得首先呢，我跟朋友聊，我觉得聊的也挺有意思，是吧？朋友的意思呢，就是说西方人的概念或者美国人的概念呢，他们会觉得呢。如果你拿你的钱去给去投资于这些基建呐，投资于这些项目是对于国家有利的，那你得罪的是投资人。那么即便强如英伟达是吧，英特尔这样的公司都不能违背投资人的利益，是吧？那么阻止了芯片这个产业，我那一刻呢，真的感觉到的是悲凉
为什么是悲凉？就是说你看历史啊，看到最后啊，看到最多的是3个大字儿：真没辙。真没辙，其实它背后就是悲凉。为什么可悲？投资于芯片产业，回收芯片产业，这在未来是一个必定赚钱的东西。但是它要冒一个风险，什么风险呢？那就是当美国成功回收了芯片产业的这个过程当中，从回收产业到重新占领脚跟，重新掌控市场是需要一段时间的，甚至是需要市场上消化1代到2代产品的。因为从一开始你不可能马上，因为人家那块已经3纳米、2纳米了，对吧？你一上来你不能直接就3纳米、2纳米。如果你能的话，你直接把台积电收了，是吧？那你啥也别说了。如果不能的话呢，你可能需要1代到2代产品，完了之后才能成功啊。但是最终的话呢，你会获得成功。所以为什么他们一直在等呢？我觉得一个关键点就是为什么这些人不投呢？就是这个呢需要政府背书，政府投钱，政府背书进来之后，然后接下来等这个芯片生产出来之后，就该咬台积电、咬三星，知道吧？然后呢，为美国呢争夺一定时间，到2代到3代产品替代完成之后，最终走上呢历史的舞台。那这样一来呢，未来呢芯片产业对于美国来说，那重新拿回芯片产业这一项，是吧？起码就盆满钵满。但这个呢是板上钉钉能做得成，而且板上钉钉在现在应该做的项目却做不成，到现在2年了，是吧？投资者呢现在甚至开始威胁要撤股，是吧？要拒绝呢去投资美国，是吧？所以中美博弈走到今天这一刻，美国已经没有那个锦囊了。从这一点你就看得出来，美国完了。为什么？为什么我感觉告诉你叫起风了呢？就是革命啊！革到最后是革谁的命？你记住，一定是革自己的命。任何成功者，大的成功者，全是革自己的命获得成功的，对吧？那么商鞅变法不必说了吧？那中国这一系列的变革，我讲过很多，不必说了吧？你去看罗罗斯的改革，对吧？革命革成功了，所以他脱颖而出，是吧？从一个土匪窝、强盗窝，是吧？成为了制霸地中海的这个强权，是吧？然后到了这个马略改革成功之后，是吧？为这个罗马续命。到了这个屋大维时代，由于改革成功，进入到了这个帝国时代，是吧？那每一次的改革都是通过革自己的命，是吧？获得了这个成功，包括这个批评献土，是吧？那么查理曼大帝，他们都是通过改革获得了成功，是吧？甚至科尔贝尔。是吧？哪怕说这个李嘉图，他们都是靠自己革命获得成功，不能去解决内部矛盾，不能去优化内部环境，怎么可能去通得过呢？是吧？那么当世界进入到繁荣周期的时候，所有人都是安稳度日的，每个人享受着香车美酒，享受着这一切的繁荣，是吧？每个一个人呢都沉浸在繁荣快乐当中，是吧？当进入到动荡时期，周边开始打雷下雨。然后呢，狂风骤起，到最后电闪雷鸣，是吧？一片这个风雨大作。在这个时刻的时候，你能笑看，是吧？潮起潮落是为什么？是因为你吃了苦，别人更苦，是吧？你吃了大苦，你吃了别人忍受不了的东西，是吧？当年的屈辱，银河号事件，是吧？那么南海的撞击事件，对吧？一系列的屈辱、悲伤。是吧？最后怎么样呢？都换回了成果，那就是他们全都没有改革成功。而今天呢，你还在不停的改革，对吧？你包括今天李克强都在强调，是吧？不管发生什么，未来中国改革开放的这个方向都不会变，对吧？那么中国的发展和未来的趋势仍然在按照自己按部就班的方式去做。那你说这一刻谁才拥有未来？是吧？谁才拥有这个未来的方向啊？这就像。那么项羽呢和这个刘邦对峙是一样的，为什么最后呢这个刘邦获得了胜利？为什么呢？刘邦占据了关中，得到了四川，是吧？进可攻，退可守，是吧？已经立于不败。而项羽呢，处于四战之地，是吧？比谁都残暴，是吧？到处呢这个强拉硬打，最后呢，他所有的势力、所有的能量消耗殆尽之后，他所有的这些对他。是吧？低眉善目的这些人都对他横眉冷目了，他也就四面楚歌了。所以今天的话呢，美国恰恰呢就在处于这一刻。所以为什么跟你讲呢？要拉拢日本呢？就像四面楚歌是一样的。你如果呢容不下彭越，是吧？你如果容不下这个项羽的这些叛将，是
是吧？英布这些人，那你怎么能夺取这个胜利呢？是吧？那么你一旦呢容下了他们，最终呢夺取胜利呢，也是一个必然的结果。你今天看起来呢，他们都抬着高贵的头颅，是吧？一张嘴就对你这哈拉少，是吧？甚至日本人狂妄的跟你讲呢，他是哥哥，你才是弟弟，是吧？那忍了屈辱，忍了100多年，终于到这一刻了，是吧？所以你们怎么看呢？到时候啊，都是寻根之旅。我还是这句话，你记住我的话，永远他们最后都是寻根的。为什么呢？因为此一时，彼一时。是吧？所以对于美国来说的话呢，美国呢就像一个溺了水的人，拼命的求救，拼命的想往上爬。但是问题在于，走到今天，为什么我要讲英特尔这个事儿呢？因为英特尔这个事儿，芯片这个事儿，第一个是未来必须要拿到的，而且是一直以来说要打压中国的，对吧？这是一直以来从特朗普开打这个贸易战开始到今天一直强调这个东西。是吧？这是一直要强调，而且这个是未来，真的是未来必然的结果呀！我的妈呀，高自动化、网络、社会的产品、万物互联，哪一个离得开芯片？芯片产业、半导体这些东西，对于未来来说，就像油和水。你要知道，当年的美国为什么有标准石油？因为美国人认为美国生产的石油才是最标准的，所以叫标准石油。石油、电力是吧？这些东西是吧？就像什么呢？就像这个水和饭是一样的，每个人必须要吃。每一次能够富强，他们往往都是控制了大产业，而大产业当中呢，这都是什么？都是大宗商品。那么这些东西的话呢，芯片在未来必定就是这个东西，对吧？就跟当年是吧？这个美国人一张嘴狂妄的讲，谁控制了石油，谁就控制了世界；谁控制了粮食，谁就控制了人类，是一样的。未来谁去控制芯片？不能说你在控制世界吧，起码你也立于不败之地吧。这么重要的法案，到今天，为什么说我说这个法案非常重要呢？520个亿，它要是5000亿是吧？5万亿你可能做不成哈，那咱理解是吧？500多个亿，这就到了最关键的时刻，就跟什么似的？就跟那个崇祯是吧？召集这个自己的这个大臣是吧？说咱们一块儿必须啊，得这个跟这个外边人死磕到底。所以这时候呢，咱们需要点钱，然后呢就没有，这跟大明节是一样的吗？是吧？这个是送给我孙传庭的，是吧？什么破烂的法律，什么破烂的垃圾的这些玩意儿都能通过。哎，就这个，哎，给大明朝的，这是给大明朝的，是吧？你啪往地一扔，说闯贼要入了关，是吧？你能怎么着？是吧？所以这就上那一刻，知道吧？就是什么话呢？病入膏肓。就是今天的美国已经病入膏肓，他身边的势力危如累卵，完了很多人还觉得他能逆转胜，是吧？我也不知道这大神是吧？这祝由到底怎么跳，是吧？先拿个鼓啊，还是拿个锣，是吧？到底怎么跳？这是催命呢，还是继续能成功呢？是吧？所以历史的这一刻呢，都在往前翻，是吧？但是现在呢，中美呢正在保持合作，是吧？美国人呢正在高唱着这个合作，是吧？虽然说呢，对抗呢，敌对呢还在喊着，但是合作呢已经成为未来的方向。这一刻呢，我觉得这也是不幸中的大幸，是吧？为什么呢？起码呢，这些财阀呢还没冲昏了脑袋，是吧？还都是谈合作的。这就是我跟你谈的，就是说世界啊，没有 happy ending， 也没有 bad ending。那你说为什么世界都这样了？对于现在来看，应不应该这个死磕？应该死磕。但是应该死磕的过程当中，为什么还在谈合作？这恰恰证明了这些势力呢都没疯，知道吧？人家在为后边布局了。我老说嘛，你认为呢应该拼命的，人家在背后呢，人家等的是布局，人等的是分家，明白这意思吧？人家在做这些东西。所以为什么呢？我感觉到悲凉，是吧？500多个亿就是凑不出来，完了那边呢，是吧？都没跟你说嘛，就跟那什么是一样的，是吧？建国大业，是吧？蒋介石跟蒋经国俩人对话，是吧？蒋经国说那个咱们现在必须得有行动了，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已经在私下媾和了，是吧？他们已经在私下谈判了。那蒋介石说什么呢？说啊，这个东西啊，反腐啊，最重要注意分寸啊。为什么呢？那过了劲儿呢，这个亡党；不过劲儿呢，亡国，是吧？那你说到底过劲儿还是不过劲儿呢？是吧？那没跟你说吗？什么是重要的？党是重要的。
是吧？为什么呢？那国家先有家再有国，这就是人家那边的游戏，是吧？所以没说嘛，人生几度秋凉，对吧？力拔山兮气盖世，是。所以从这个当初啊，你看啊，两个人的对话是吧？说看见秦始皇了，项羽说什么呢？项羽说啊，大丈夫啊，这个彼可取而代之，就是我要是男人，我就代替他，对不对？这彼可取而代之啊。刘邦怎么说的呢？刘邦说啊，说大丈夫啊，当如是，什么意思？说做男人呀、那才是男人的。说我看见这个秦始皇，我觉得那才是男人中的男人，是吧？为什么呢？是吧？看他如看星星，看月亮，对不对？那最终夺取天下的是谁？是刘邦。为什么？刘邦善于和别人合作，善于和别人联合，是吧？这就像这个韩信讲的是一样的。韩信说啊，说项羽啊，妇人之仁。为什么呢？项羽啊，非常这个亲他的士卒，甚至呢，项羽呢能跟他的士卒啊同吃同睡。但是项羽啊，却不能这个获得胜利。为什么呢？因为项羽啊，他把他手中的这个官印呢，这个因为印都是见棱见角的嘛，把印都磨圆了，就是不把印发给别人，是吧？说白了什么意思呢？就是不去分享权利。所以为什么他觉得不行呢？就是因为这一点，是吧？那你说刘邦怎么办呢？刘邦啊，就大撒金银，是吧？到处结交势力，是吧？到处去亲善各种势力，对不对？那最后谁能获得这个天下呢？是吧？没说嘛，得道者多助。得道这个道是什么？这不是说你掌握了什么世间的大道，而是善于分配，明白吧？就在今天此时此刻，是吧？中国说正式要正式要接受阿根廷，要加入这个金砖国家，明白吧？接下来你会看到中国跟日本的话呢，还会继续保持合作，明白吗？不是说忘记了仇恨，这仇恨一刻也不敢忘。但是呢，你为了争夺天下，争夺更大的势力，对吧？你别忘了，你还要为万世开太平，对不对？中国还有那么多的社会矛盾，那么多的解决不了的问题，那么多受穷受苦的人呢，是吧？那你说你把所有的能量全都拼上去，拼这一枪，拼完了之后，那你说这些人的命运怎么办？是吧？那所以说呢，真正的这个开创时代的人，一定是什么？一定是这个能够啊，具有大事业的人，是吧？所以没说嘛，起风了，100年未有之大变局。在这个变局时代，中国啊持后手，是吧？为什么？因为他们啊都往下塌，他们的能量啊都往下下，他们在往下下，你呢自然要怎么样？自然要这个等待最后的时机，是吧？没跟你说最后都是大搬运吗？为什么都是大搬运呢？将来这些人都得来求你，对吧？包括野村，他之前野村证券看衰整个西方，就是没中国，是吧？那你说为什么他都吹自己没事是吧？他说韩国是金丝雀，韩国不行了，那为什么他吹他自己没事？他为什么吹自己没事？他不说你也不行了，是吧？为什么呢？都得合作，知道吧？到最后都是合作的，所以最后谁能夺取天下，对吧？关键看什么？看方法，看能不能够革自己的命，知道吧？看能不能够发展经济，能不能去建基建，能不能去改善这个环境，是吧？能不能够去真正的把节能减排做下去，真正的把能源改变，对吧？那这些东西都得是革自己的命，对吧？那这些东西如果做不到，想要获得成功，那不过一纸空谈。但是这些东西都做到了，吃了大苦，是吧？忍受了别人忍受不了的东西，是吧？那别人呢高唱的凯歌，是吧？很多问题呢其实都回避了，没有真正去做。你把这些东西都做到了，那么将来执牛耳的自然就是你，是吧？所以说白了呢，起风了，是吧？外边呢乌云遍地，是吧？电闪雷鸣，是吧？今天来个敞篷车，明天给你来个更刺激的，是吧？这些东西呢都是历史的一个趋势。这么讲啊，其实你说如果现在啊是一个非常繁荣的时刻，那如果安倍上了敞篷车，所有人会觉得惊诧吗？所有人只会当一个笑话，或者说当一个新闻，当一个，我为什么讲是一个笑话？就是没有人会意识到这将是一个变革时代的点，明白这个意思吧？这是我想讲的。
但为什么到了今天，所有人对这个事儿不是一个笑话，而是一个恐惧？为什么？因为不可测、不可知。就像飞迪南大公被打的是一样的。飞迪南大公在被打的时候，其实一开始啊，他只占新闻的这么一点点，他只是一个这么一点的版面哈。那为什么最后就引发了第一次世界大战呢？因为所有人呢都在恐惧着平衡的实现。明白吧？说白了什么意思？当大家都饱的时候，大家不会认为战争会爆发的；当大家都饿的时候，每一个人都在那儿磨刀的时候，你听到了邻居在磨刀，你也在磨刀，所有人都在那儿磨刀霍霍的时候，所有人都恐惧。那这个时候，哪怕一根针掉地下，当时一声响，所有人都认为呢，是吧？这个都出大事了，对吧？所以安倍的话呢，现在恰如呢就在此时此刻啊。那这些事情的话呢，都会疯狂的加速一件事，那就是什么呢？那就是美国人的衰败，是吧？为什么？那你看安倍亲谁呀？是吧？所以对于美国来说的话呢，美国真正的可怕不在于外部他的敌人，从来都在内部，对吧？敌人的可怕是敌人的问题。这么说吧，今天咱就站在美国的角度来看，如果你以美国看待世界，是吧？那么中国呢，确实在制造业上取得了很大的成功，但美国仍有40%的美元的交易，在一些高新科技上，美国仍然占据一定的优势。那这些优势如果能够被转化，让金凤凰飞起来，是吧？那对他来说的话呢，不敢说能治好自己，起码还能再拖延很长时间，还能以拖代变，等待这个世界的变化。但是问题在于呢，今天这么重要，这么需要去做，而且做了能让所有美国人都得到好处的芯片法，到今天还做不下去。完了，你会看到历史的悲凉，什么呢？就是中国啊，一步一步冲上来了。那这个才是真正的可悲。为什么呢？就是对他来说，他看到了，他做不到。完了之后的话呢，按照那个既定的目标去做。那这个其实历史就是这样，就历史呢既是如此，是吧？所以这一幕的话呢，其实是非常悲凉的。为什么呢？就是这个就是这说到底就是利益，是吧？利益的分配，是吧？拿人钱财如杀人父母，是吧？所以你得利了，那我就失利了。那我失利了，我怎么能让你得利呢？那我得利了，我怎么能让你好过呢？你舒服了，我就躺地下，是吧？那你先躺地下吧，是吧？所以说白了呢，就是不让你过，就是所有人都说这个该做，完了你就是不做，是吧？那你问怎么办呢？没办法啊！最后你眼瞅着你的敌人咔日夜增长，涨到最后，那个只能说大丈夫当如是，是吧？是男人就做那样男人的，那真是男人，那是个男人，知道？就这么一个人，一夜之间啪就起来了。对不对？最后你去评价大风哥就3句话，是吧？那谁敢说刘邦呢？他的气概小啊，是吧？那最后为什么就这个结果，是吧？把他都压到底了，最后人家触底反弹了，是吧？等人家触底反弹的时候，那何处是你的归乡，是吧？那你还能这个面对江东父老吗？是吧？那就不容易了，哈。所以那怎么办呢？那也真没辙。为什么？大风起兮云飞扬，威加海内兮归故乡，安得猛士兮守四方，是吧？人家吃够了别人吃不下去的苦，吃够了别人忍不了的痛，是吧？那最终人家反戈一击，没有什么问题，是吧？你是力拔山兮气盖世，是吧？那最后呢，你也就虞姬乃若何？好吧，那么今天这一集呢就这里，谢谢收看。如果你喜欢本频道的话呢，可以点上右下角订阅小铃铛。有没有值得分析内容的话呢，我今天分析。那么今天这一集呢就这里，谢谢收看。